秋老虎这种天气真的很烦呐，尤其是现在的广东，一个星期总有2-3天会热死个人，结果刚上短袖短裤。没错，这就是广东的秋天，一场秋雨一场寒，寒了变暖，暖了寒，外套短裤身上穿，开着冷气盖毛毡。掏心窝子的说，橙子不怕冷也不怕热，可你不要冷热无常啊喂！幸好橙子搞到一款家庭温度的管理专家，美的领航者3家用中央空调。一开始我也不明白中央空调千万，为啥非要选这款？结果原因很简单。Tuesday, got your girl in the cushion, Tuesday, club going night.